大家好，今天以诗解释文化事例第16讲，我们探索泰戈尔《飞鸟集》第16首诗，其中所蕴含的奥义。《飞鸟集》第16首诗，原诗的含义讲的是什么呢？它是在讲我坐在窗前，世界在我面前点头而过。那么这首诗，如果我们用以诗解诗的角度去观察它，就会发现其中包含了非常深刻的奥义。这首诗我们首先会看到人和社会之间和世界之间具体是个什么关系。那么在这里泰戈尔的描述和一般的文学作品有所不同。一般的文学作品把人和世界的关系，把人作为世界的一个过客，但是在这里泰戈尔把世界作为人的一个过客。那么这样一个角度实际上就提出了一个非常深刻的问题，也就是人和社会之间是社会在主宰人类，还人类在主宰世界。那么这样一种关系实际上对人的社会的认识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课题。我们可以看到，如果说世界在主宰人类，那么世界存在着各种各样不同的标准，人们不知道应该去遵守、去遵从哪一种标准才是自己人生的这种方向或者目标。换句话说，世界的不同标准实际上造成了人们一定的困惑和困扰。那么如果说是人在主导世界，那么人又是如何去把握这种关系？那么人和社会的这种关系在今天看来依然是人们需要探索的一个重要的课题。所以在这里我认为泰戈尔把这个问题提出来，让人们去观察、去思考。那么在具体解读这首诗的过程当中，我换了一个角度，也就是我把这首诗主题确定为卫心。卫心就意味着一个人如果能够每天在清晨的时间能够去观察世界，观察自己的内心，观察自己的灵魂，找到人和世界的这种平衡点，那么也是人一天当中值得非常欣慰的一件事情。所以从这个角度，我对这首诗做了一个解读。晨坐窗前景色新，也就是人们每天早上清晨看到外面的世界是在不断的更新变化，万千变幻皆如因。那么如果我们用心观察，就会发现虽然世界纷繁复杂，有着各种各样的这种变化，但是其中一定蕴含着一定的这种规律和内在的关系。那么如何找到这个规律和它的内在关系，对于人们来说是他们了解人生的一个重要的一个课题。天下熙熙攘攘客，那么在这里可以看到，世界虽然有一定的秩序，有一定的规范，但是人们在其中也出现各种各样的问题。熙熙攘攘，从中国文化的角度，就是在世界上人们不是在求名，就是在求利。那么为了名利而相互的这种争执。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
人和社会之间的关系，那么并没有把它完全的认识清楚。片刻安宁以慰心。那么从这里我们就换了一个角度，也就是作为一个人每天花一点时间，哪怕是片刻的时间，去观察世界，观察内心，那么找到人和社会之间的这种平衡的关系。那么对于自己来说，这种反省，这种自省，那么也是非常值得欣慰的一件事情。好，今天到这里，谢谢大家。